啊，但是老师是满身大汗。再来，这样已经讲到这里了哈，所以我们继续啊，讲那个横画跟竖画的写法。横画呢，老师有讲说，你要有一定的程度是有斜角的，往右上斜，然后呢，往后按下来，变成一个长风进去，长风要长风，把笔锋藏起来进去以后，然后呢，有一点牵下来，用角度的感觉，然后往右上慢慢写，这个比较重。啊，后来越写就越轻哦，越轻哦，哦，要这里轻哦，哦，到这里重，重是按下来，往笔锋往上面提回来回收，所以呢，这个叫做起笔，这个叫做收笔，中间叫做行笔，懂吗？这样了解吗？好，我等一下再看你们写的成果啊。然后竖画一样的往上提，切下来，对不对？那这个切下来有几种收笔法？第一种叫做垂路，从这里回来，哦，从这里过来，回来往上提，这叫垂路，垂下来露珠。现在好像比较少看到露珠哦。我不知道你们曾经在外面看到那个树枝上的露珠吗？有看到吗？现在越来越少人去观察那个自然现象哦。那个露水在滴的时候，圆滚滚的那种感觉，从这里过来有一点半圆的感觉，露珠，就好像下来，然后下来有时候它会回弹回去，咣一声就回弹了，对不对？是吧？有一点弹性的，从那个枝叶上掉下来的，哎。然后又弹回去那种感觉，是不是？那还有一种呢，叫做悬针，画下来尖的，然后呢，常常悬针被人家拿来当做中锋笔的参考，从这里下来，对不对？往中间比例贯穿，两边要一致哦，这边要一样力量在这里过来是一致的力量，所以呢，这边像针一样。吊在那边，针往下垂，很尖的。然后这个尖可以到无极远，无极穷，无穷的远。这条 中央的地道，就是所谓的中锋，可以到无穷的。那这一样一样，就是地道都是从中间贯穿的，叫做中锋啊。所以这叫做悬针，悬在半空中的针。那还有没有？如果说有的话，好，勾算不算竖画？这样过来，往上面勾起来，旁边从这里下左斜，然后横出去，左斜横出，这个就是什么？这就是竖勾。但是有一些人勾法不同，比如说像那个有公拳啊，勾下来，对不对？这样勾下来，这个多一块肉，有没有看到柳公权勾起来的时候多一块肉在这里？然后呢，这个颜真卿也有一点劣势，但是颜真卿没有这么大。然后呢，如果是欧阳询，他只有一点点的这样子而已，哦，欧阳询就是这样一点点。啊，褚遂良比较特殊，他有一个叫做什么呢？背式，有时候他是这样过来。那所谓背式是这样，你看像弯曲一样，背对背叫做背式。如果是像的话，这个叫做像式，互相相像，有没有？这个叫做背式，这个叫做像式。你看书法啊，林林总总有很多不一样的表现方式。那我们是后来的人去归纳它，所以我要讲的就是说，先有写出来的东西，才有归纳出来那些规则。但是那个规则不是绝对的，是后来的人把它集合出来，又发现了一些规则性的东西。所以呢，我们如果目前还在发展中的话，
就没有百分之百的辨认。也许你会另外去发展不一样的写法，或者是更好的写法，更简单而能够写得更漂亮的字，那你还是你就是一个开创者。可能呢，大家因为你的开创而跟着你学习，或者是你是先行者，好吗？哦，所以这叫做背字。那这个也没有什么象征，就是直的下来。然后呢，柳公权比较有背字，也有象字啊。柳公权啊，颜真卿也差不多是这样啊。那这个呢叫做竖钩，然后还有一种叫做竖品，像什么？像月亮的月，这样下来而已，就是竖撇。竖撇就是月亮。往往啊，竖撇比较少啊，比较少，但是还是有哦。从中文写下来，哦，旁边发展就是竖撇啊。所以，如果是竖画的话，就有这种可能性，了解吗？好，文化书啊，我讲了哦。也都复习了，再来呢，点我要讲的点，点呢大约可以分作左点、右点两种，左点、右点。好，右点呢是在这里往顺的方向往下往后按，然后呢轻轻回来再上去变成这个叫做右点。如果是左点的话，是从逆时针方向按下去，然后呢回来上去。我用小朋友的小当作分野，左边叫做什么？左点，对不对？右边叫做什么？右点，懂吗？所以呢，按下去，笔锋提起来，再回进来，你要出来不出来都可以。有的会出来一点点，像柳公权就很明显，就是出来一点。然后呢，甚至于他这边也出来一点，啊，但是基本上大部分都没有出来也可以。但是你的笔画或者是笔锋的方向还是一致的，就是说左点是从左边逆的，从不是顺的哦，从左边按下去，然后提起来回收。右点是从右边按下去。再提起来回收，这里是右点。好，那我再介绍，除了左右两点之外，还有所谓的水点，还有火点，怎么写呢？水点呢是一个点右点，再一个点呢右点，再一个点呢是左点，但是它有出去，所以呢，它两个方向，水点有两个方向，第一点。第二点都是右点，第三点呢是左点，懂吗？不会写，我们等一下练练看，那我再教大家写，好不好？然后呢，火点，这个水点啊，有时候会跟它附上一句话，叫做散水点，散水点。啊，火点呢，有时候会给它一句话，叫做什么？烈火点。啊，那火点怎么写？火点啊，比如说这个火是这样嘛，哈，是不是可以用这个火来替代？一点、两点、三点，这都是左点哦，右点回来，所以呢，它也是两个方向，这边呢都是左点，这边是右点，要盖的。可能你看老师在讲，我们彼此会有落差。我讲的口沫横飞，我讲的振振有词，但是你不一定了然于胸，搞不好懵懂无知啊！啊，那我们等一下画画再说。因为确实在写的时候，你如果跟我一样在写，就会有所提悟啊。好，按下去回收这一点呢比较大，这一点比较小，这一点比较小，然后就是左点过来，然后接过来以后，这一点再回来收笔，所以呢，这个是有启动。这个呢是回来收笔的意思，好吗？最后的整理，所以呢，这叫做烈火点。火在烧不是都这样吗？往上面一直烧吗？对不对？这叫做火点，好吗？
含尿钙，但还有长点啊，画下去往后，比如说长方的长，我如果这一画出来，那就是浪。我如果这一画不画出来，这样一点可不可以？可不可以？我讲的当然可以啊。了解啊、哦，左点右点，然后还有所谓的竖点。竖点的意思是说，你竖画画下来，直接就下来。啊，当然也有斜右点，斜左点也可能，但比较少。哦，斜右点，那怎么办呢？比如说寒风的寒，你是不是可以这样写？这个叫做竖点，就是竖画画下来之后，画一点点下来就可以了，叫做竖点，好吗？那如果点这个可不可以写成这样呢？可不可以写成这样？也是可以，对不对？这个是我说斜右点，但是其实你只要说这是点就可以了，好吗？所以点啊，也大概就分这这几类，了解吗？好，除了这个之外，比如说有人，我再特别讲一下，比如说有人写这个月，这样写，对不对？好，这个是竖钩，有一点，这个叫做什么背式的，这个叫做竖撇。然后呢，画出来应该是画出来，你千万不要怎样，可不可以点？可以啦，除非你说写行草，说啊这样子就可以了，对不对？但是这行草书的一种算意写法，不是正常的或者是规制式的点，那。横画可不可以用点的？最好不要啊，最好不要啊，除非你在写行草书，或者是说用一种艺术的表达，那都没有界限。所以我再重复一遍，如果你是表现出艺术的话，这些点画啦、撇捺勾啦，有时候都无效。为什么无效？艺术是没有任何道理可以讲的。懂吗？是用直观的感觉说啊，好就好，他能说出什么道理吗？哦，所以我们现在仅仅说我们在学古书，好不好？好，点是这样，接下来我教大家写捺。捺，这个叫做捺，有点敏感哦。我们提到欧阳娜娜以后，就捺就很敏感了啊。这个叫做捺，其实以前我们就根本不知道这个字叫做捺，以前叫做奈，对不对？无奈的奈嘛，对不对？但是加了主题部以后，这个叫做捺。捺的写法有两种，一种叫做斜捺，一种叫做平捺。那斜捺的写法是这样，看一下，其实差不多了，你把它放斜跟放平的。道理差不多了，从下而上到这里来，下而上你不是要拉一下吗？好，往下斜下去到这里，越来越重，到这里往斜走，斜右边斜，再放出去，这个就是三段式的。然后一、二、三，那我称呼它是一波三折，就像波纹一样，像波浪一样，一波三折。然后呢，这是一，这是二，这是三。你也许写的，老师，我写的怎么跟这个字帖或者是怪怪的？我应该少了一动，你才写了一波两折而已，所以字不会好看，那笔画画的不好看，懂吗？有人一写就直接就画下来，画出来了，看起来就不好看，那一定是当中有一个动作没有做到，懂吗？缺少一个动作，所以呢，一波三折要记起来哦。一边写，一边练出来，说一、二、三，出去就是一波三折，懂吗？那这是斜捺，因为从上面写下来，你看那个铺啊，这个纹啊，铺啊，就是斜捺。那平捺在哪里呢？平捺在这里。比如说我们写那个错字旁的写法，对不对？往后往前这样上来，一、二、三出去。
哦，走啊，这都是平浪，斜度比较和缓的，或者是根本有的把它弄成没有斜度的，就是平浪。啊，这是斜度很大，比较叫做斜浪，好吗？好，再来呢，我要讲的，拍谁啊？虽然老师很口很干，但是还是要勉励为之啊，哈。我们在讲说，在写的时候啊，发生了一个现象，什么现象呢？笔画与笔画接的地方，这个地方常常会有同学不会写，为什么不会写？因为你可能会这样写过来。那这个归咎于我们在小学的时候，老师教我们说，这个横在竖是笔画，就变成我们在写书法的时候变成一个障碍，你就直接会写过来。你会不会就直接写过来？就少了一个什么？从这里过来要往上提，再按下去，所以少了一个提按的动作，好吗？有时候字体很明白，尤其 O 体，这里就按得很清楚。但是有时候你说不一定要提啦，但是你的笔画不一定提，但是它笔尖它力道要稍微提，然后再按下去。所以呢，有按的动作在这里，按的动作。按下去的动作，按台湾话叫做啥？就是立落去啦，哈，压下去的感觉啦。那轻轻按下去，有的比较轻，有的比较重，一定要有按的感觉。那不要远远的就圆过去了，把它当笔画，那就写不来，懂吗？所以我们在国小的时候，你们老师教国语的时候，那个字就哎。这样就一画，所以呢，那个口的几画呢？这个口呢几画？口就三画。为什么？因为这个就是一画，这是一画，这是一画，这是一画，变成三画。可是书法来讲，可能要写四画，懂吗？啊，当然，如果你写行草书就不在此限了，懂吗？啊，所以呢，要提下，往后按，往下按，再过来，然后再回收，这个就把它封活起来啊，这个要收笔 哦，所以左边要收笔，哦，然后再过来往下按，然后再封活起来，然后呢，有的同学会这边也留空，这边也留空，就变成开口太多，开口太多会怎样？漏气啊，天气太冷，好吗？就不好，就不能写开口太多，也许。你这里可以稍微开口，这样下来，哦，有没有？左上角会稍微开口，那右边的拉过去，把它封合起来，叫封。但是如果写字勇的话，这边有的会把它变成这边会稍微有一点空隙，哦。但是如果开口太多还是不好看，好吗？所以这个叫做折笔，又叫做接笔。弯曲过来就是折嘛。啊，折呢，又叫做接，就是右上的接，懂吗？这样有没有问题？好，再来介绍。嘿，我会让你下课的啊、哦。其实我也很紧张啊，可见教书法也不是很轻松的事啊、哦。我这样教完，等一下还看你们写，还要帮你们纠正啊、哦。对，有的那个网红啊。讲了半天，到最后说啊，我讲的快断气了，你们给我个按赞吧，大家猛按赞，很可怜他。好，刚刚讲到说撇呢，短撇，这个叫做长撇，有一种叫做蓝叶撇，然后呢，头尖尾尖的蓝叶撇，哦，那这个窍门在哪里？笔锋提切下来。你的笔力要贯穿两边，要中锋，然后这当然要画到底啊，也是中锋。所以呢，我们常有计划就是说，笔到力到，你笔画画到哪里，你的力量就要贯穿到哪里。有的人说，哎，老师你随便讲一讲，我们画到了，当然力量到那里啊。可是我告诉你，有的是不小心画出去，少到而已。他的意思就是说，你根本力量没有到那里，然后呢，只是说，哎，撇过去的时候力量
其实你没有到那里，只是说笔尖就挥轨啊那里啊，它就常常会在纸面上留下一个痕迹，但是纸没有真正感受你的笔力往下渗透到纸面上，纸里面，懂吗？就变成随便的画出去而已。那我的意思是说，从头到尾要在你掌控之下，笔画到哪里，力量就要到哪里，懂吗？要感受到，懂吗？然后呢，这个长撇，哦，你看中锋啊，画过来，哎，中锋啊，这叫做撇，懂吗？好，这个撇应该比较简单了哈、哦。再来，我刚刚勾没有讲到勾的，除了竖勾之外，还有什么勾你知道吗？这叫竖勾啊，还有侧勾或斜勾，这叫做斜勾，按着出来，你笔锋要跟着走，笔锋现在跟着走，笔腹按着，你的笔腹啊，老师有说过要分开笔锋，这个叫做笔尖，这个叫做笔腹，那笔腹 多长也 不会有多长的问题，因为只有在这里笔尖以后全部都是笔腹啊，这里叫笔头啊，好，笔尖又叫做笔锋、笔腹，然后呢，这个叫做笔头，懂吗？然后呢，笔腹按着，然后再跟着笔尖，尤其是笔尖都跟着后面走，然后后面走，突然间慢慢的笔尖就往前走了，就是所谓的顺序的问题啊、哦。好，这叫做侧勾或者是斜勾，那这个是另外的侧勾啊，侧，这个、叫做斜勾，像心啊、风啊哈。哦啊，侧勾也是可以的啊，这样过来侧勾啊，啊，这个叫做斜勾啊。那还有一个，你要记得，这个叫做扶额勾。为什么叫做扶额勾？因为像一只鹅浮在水面上下来平行，然后按着笔腹按着，然后呢，笔锋，尤其是笔腹按着笔腹往前了以后，笔锋再跟着出去，那笔锋再。先出去一下下，这叫做浮额勾，浮在水面上的额。那这个的术语叫做竖弯勾，竖弯勾，懂吗？好，那这个竖弯勾呢，我常常用两个、三个动作来表现。一个，竖画下来，稍微停了或者是断了。然后再接上去，圆的平行过来，这是二，一，二，第三是按着出去，往后往上按，往上往右上按，然后笔锋再出去，所以呢分做三个动作，一二三，那这个要平的哦，不能斜哦，然后按在这里有斜右上，然后呢出去，所以呢分做三个步骤，扶额勾。又叫做竖弯勾，啊、哦，这个叫斜勾，这个、叫做侧勾，啊、哦，这样了解吗？啊，我看你不一定了解，因为讲归讲，实际上画了就知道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我们等一下下课休息五分钟。那进来的时候，有些人来画画看，那有些人来座位给老师改，好不好？那我们先从第一排先让老师改，老师依旧没有休息。还是动作，按你们先上厕所去，五分钟啊。